娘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娘！哎呀，啥事儿啊？啊，风风火火的。娘，我姐被休了。他们柳家欺人太甚了。我爹在战场上拿命救了柳富贵的爹，柳富贵娶我姐的时候还说还我家的恩情。他们家就是这么报恩的吗？大石头，你别瞎说，大姐在她婆家好着呢，别听我二丫的混话，她那是嫉妒大姐嫁得好。林氏的身子抖了一下，手里攥着一把野葱，脸色惨白，一屁股坐到了地上。什么？娘！把娘吓成这个样子，纪晓石也是慌了神了，跟着奔了过去。5岁的纪晓花一脸茫然地扑到了娘的怀里，哭了起来。纪晓北在屋里听得一清二楚，这纸啊是包不住火的，迟早要知道的。娘，是柳家人休了我，所以我才回来。去找柳家算账。刚要往外跑，就被纪晓北薅住了脖领子，把人提了起来。你这小身板啊，你去了就多一个挨揍的。那也不能让大姐受这委屈。你放心，大姐自有章程。可是你回来了，你弟弟妹妹们以后的婚事，哎呀，就算咱家不在意，你二叔三叔家的孩子也到了婚嫁的年纪啊。娘，你管他们做什么呀？他们娶不上亲才解气呢。纪晓花不知何时进了灶屋，嘴里叼着个大肉包子，呜呜嚷嚷地说：好吃，哥你也吃，吃饱了才能打得过柳家人。姐，吃了才有力气恨柳家人。你哪来的包子呀？啊！哎呀，娘，你别管了，哎呀，你就尽管吃吧。大嫂，快开门呐，出事了！娘，我出去看看啊。纪晓北一脸肃容地出了灶屋，他已经是听出来了，是二叔的声音。娘的，好事不出门，恶事先千里，这么快二叔就找上门来了。林氏慌忙跟了出去。这2个小叔子他们都惹不起，可不能得罪了呀。要是他们知道小北被休，一定会把他们娘儿几个赶出纪家的。他不能够让纪晓北惹怒他们。他抢先一步，哗啦一声打开了门栓。大嫂，不好了，大哥出事儿了！啥事儿？战死了？你怎么知道？啊，战死了！二叔，你消息从哪儿来的？哎，我在县里听到的消息啊，我认识那么多小吏，打听个消息还不容易吗？这次是真的没了。二叔假装悲伤的点点头，又撇撇嘴。林氏刚要再哭，就被纪晓北制止住了。娘，你别哭了，你忘记了上次二叔带回来的就是假消息吗？林氏探寻的目光又看向鸡二狗。这次真的没错，县衙的小吏们都知道，咱们磁水镇派出去的那支兵10几天了毫无消息，那北疆寸草不生的，还有好的。娘，你别听我二叔忽悠，上次白白哭了好几天，过了几天爹就来信了。是呀，娘，爹命大，好几次都说回不来了，不都平安无事吗？你们爱信不信吧，反正消息我是带到了。行了，二叔，没事呢，您就回家吃饭去吧。小花举着一个肉包子，听着大人们说着话。她从来没有见过爹，只知道有那么个人给家里寄来银子就能吃到肉。现在都已经有肉吃了，她觉得爹存在的意义都已经不大了。花，哪里来的包子呀？用你管，反正不是你给买的。小贱人，什么时候把你卖了成肉吃？林氏，在家吗？季嫂子，你没事吧？门外叽叽喳喳的，还有人说话的声音。都闭门不出了，看来他男人一定是死了。哎呦喂，那二狗说的还能有错吗？他总不能咒自己的亲哥哥死吧？二狗说了，
季老大家都吃白面肉包子，那有大的。哎呀，哎呀，抚恤金都被他们拿来买包子吃了。他娘的，二叔在这儿没占到便宜，果然没罢休。想必现在全村里都知道季大牛死了的消息了。这群婆子，这造谣造的有些离谱啊，说的像是吃了蘸着鸡大牛血的肉包子。可惜他们还不知道我被休的事，否则娘一定是这个村最靓的仔，走到哪里都得被人出几两股。别敲了，把门再给砸坏了，让你们赔啊！啊！听到是纪小北的声音，几个婆子砸门的劲儿明显是小了5成。小北啊，我们来看看你娘，你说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她一个人能承受得了吗？宋婶子，我家出什么事儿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纪小北把门打开。那个，不是你爹死了？你爹才死了呢！纪小北拿过门后面的锄头，在空中转了2圈。以后谁再传我爹死了，我就去他家把他爹给劈了，听到没有？一众婆子望着头顶上的锄头，吓得脸都白了。其中有一个胆儿大的说：小北，你怎么跑到娘家逞威风来了？你管我呢？我娘还没说啥，轮得到你瞎逼逼个啥？几个婆子吓得做鸟兽散跑了。纪小北把锄头放下，舞了几圈。哎呀，真累呀！这身子呀，看着威武雄壮，其实内里虚空，不抗造啊。小花努力地抿着嘴，不让自己笑出声来。你爷呢？家里呀。李正爷爷。纪小北，你怎么回娘家来了？李正爷爷，外面都传我爹死了，这事你得要管。纪礼正一愣，心想着这女娃子缺心眼儿啊，怪不得前几年嫁不出去呢。婆子们的闲话，他一个李正怎么管呢？难不成要封住那些婆子们的嘴？就算他的官再大，也不能干那个事儿啊。不过这娃子还知道记挂着娘家人，也算是一个有良心的好娃了。哎呀，你爹也不一定是没了，官家的文书都没下来呢。李正爷爷，我也是这么认为的，我爹命硬不会有事的，要不我们寡儿寡母的可怎么办？纪礼正也是有些心酸，毕竟纪大牛是他看着长大的。李正爷，我爹要是真没了，那抚恤金先发到您这儿，那是我爹用命换来的，是娘和弟弟妹妹生活下来的本钱，您老可得给我们做主。纪老太和纪二狗、纪三虎都觊觎着这么一点抚恤金呢，而且林氏的性子软，老屋那边的人一直拿捏着他。如果纪老大真的死了，按照纪老太的尿性，那霸占了银子，把他们孤儿寡母的赶出去，那也是有可能的。哈哈，小北呀，你爷虽说是理正哈，可是这清官难断家务事，你家的事儿，这外人也不好插手啊。奶，这几张葱花饼给铁蛋、铁球2个补补身子啊。一阵香味儿扑鼻而来，这小屋子里顿时香气四溢。李正媳妇儿和李正顿时就愣住了。白面儿的，还油汪汪的，翠绿的葱花，这看上一眼呢就得馋个半死。李正手上一个用劲儿，胡子被扯下了2根，疼得他直咧嘴。哎呀，那个小北啊，有事儿说事儿啊，拿饼做什么呀？给你弟弟妹妹拿回去吧。哎，好。哎呀，小北呀，这事儿啊你也得管，你说是不？这一笔还写不出2个季字来呢，咱们怎么说也是族亲呐，你说是不？李正媳妇儿一脸的焦急，踢了李正一脚。站在李正媳妇儿身后的2个黑瘦的小孩都要急哭了，任由着口水呀哗哗的往外流。要不是怕爷爷打自己，他们也想踢爷爷2脚。是，你家的事我得管。你爹不在了啊，不，也许还在呢。反正就是你爹在不在，
这事儿啊，我都得管。那如果我奶、我二叔、三叔要抢我们的房子和地，爷，您都管是不？哎呀，对，你爷都管。这村里呀，有谁不听你李正爷的话的呀？小花扛着小锄头，其余3人扛着大锄头，一前一后的走了过来。娘，咱晚上吃什么？中午吃的肉包子，晚上就不吃了，饿就喝点水顶一下。看来闺女在婆家吃的是真好呀，一天3顿饭。她心里头纳闷了，这闺女是犯了什么错误呀，就被休了？这样好的人家，就是天天挨打，也应该赖在那里呀。你为何被柳家休了呀？家里粮食少了，嫌弃我吃的多。唉，以后你们3个都少吃一口，每人剩下1口，你姐就饿不死。手心手背都是肉，她不能把大闺女给活活饿死呀。3个人丝毫没有犹豫，重重点头。第二天早上是被冻醒的啊，真的好冷啊！今天得去镇上添置上2床棉被，要不得被活活冻死。灶屋里烟雾缭绕，小花烧着火，小菊摘着野菜，林氏拌着黑面糊糊，石头在院子里头吭哧吭哧地劈着柴，一家人都在干活，就他睡了个懒觉。一大锅黑乎乎的菜汤，这个真的是难以下咽。他睡了一晚上，早就已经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掏出来几张葱油饼甩到了砧板上。小菊，把糊糊弄出来，把葱油饼在锅里烙一下。饼，葱油饼，3个人同时看向了砧板。林氏不可思议地看着纪晓北，想从他的脸上看出点什么门道。看啥？不想吃的话我就拿走。几个人撑着脖子把口水咽了下去，不敢再多问上一句。小菊，去研究一下这饼子是怎么做的，以后你做给我们吃啊。大姐，以后都可以吃白面葱饼子吗？不会做以后就没得吃。小菊只觉得身上的担子有1000斤重，举着葱油饼研究了好半天，旁边的小花都要急哭了。锅已经是烧冒烟了，这么看下去，饼要被叮出窟窿来了。葱油饼放到锅里，油啊滋滋滋的往外冒，馋得小花直缩手指头。小菊快吃饱了，也没有琢磨出来是怎么做的，急得她又多吃了2块，满脸通红，生怕大姐问她。娘，吃过饭我和小菊去趟镇上，看看能找到生意做吗？哎呀，地里还没翻完呢，你帮着翻完了地再去镇上吧啊！娘，别在那地上费太多心思了，被洪水泡了那么久，种了也是浪费种子。石头听到大姐这么说，心里也气呀，他不帮忙干活也就罢了，还说这丧气话。但连续吃了大姐带来的2顿吃食，也没好意思说出来。我顺便呢去县衙打听一下爹的事情。吃过饭，小菊喜气洋洋的跟着纪晓北去到了镇上。姐，镇上的吃食可多了，香得很呢。你去过？没，听三丫说的。她上次去买了油炸糕，嘴上的油花子挂了好几天，都舍不得洗掉呢。你有钱买？小菊心道，哼，哪壶不开提哪壶，人家热的像是一团火，他专门泼冷水。卖熟食了，自家包的大肉包子，香喷喷的葱油饼。婶子，你看看我们的饼子，白面的可香了。白面有什么稀奇的？谁还不会做葱油饼是怎么的？呸！回家吃你的葱油饼去，撑死你！纪晓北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沉浸式吃腊肠。他把妹妹按住，让她蹲在石头边上，掰了一截腊肠给她。吃。姐，这真是给我吃的呀？对，大吃起来。大姐，咱家这个腊肠也太好吃了吧，香死个人呢！一个干瘦的小丫头疯狂地吃着香肠，边吃边夸，嘴角流油，
这种互动式、沉浸式的强代入感，吸引了几个婆子驻足。姑娘，真的那么好吃啊？大娘，真的好好吃啊！这个呢是我们季家的祖传手艺，不信您尝尝。季小北从腊肠上抠下来一点，递给了婆子。张嫂子，您给大伙尝尝。啊，哎呀，真的好吃啊！料足，肉多。哎，这是吊的老汤吧？对，这汤可老了，是我老爷爷传下来的。婶子，您一看啊就是有经验的，这尝一口就知道是用了老汤。我来2斤吧。季小北傻了，自己没称呢。张婆子自顾自的去了一个小贩那儿借来了秤，给自己呀称了2斤。来，看好了啊，2斤，不多不少。我张婆子可不欺负小媳妇儿。好，没错。多少钱呢？婶子，20文1斤。啊，就这么着吧。张婆子买了之后，又有2个婆子过来买了，腊肠一下就卖完了。有的人没买到，他就劝他们买了包子和葱油饼，一共卖了100文钱。小菊走路都发飘了，跟着姐姐去了杂货铺。季小北买了2床棉被，瞬间那100文钱就花没了。季小北拎着没有腿的烧鸡，雄赳赳气昂昂的出来了。哥，你脑子真有毛病啦！怪不得娘说要是有钱一定送你去读书呢。你怎么就接受不了这个事实呢？大姐是真的长本事了。小花神色平静地接过烧鸡，放到嘴边咬了一大口，咯嘣一声，烧鸡上嵌着2颗雪白的小乳牙。别动，这是下牙，我要扔到房顶上去，以后我的牙会更坚固，需要烧鸡猛如虎啊！哎呦！小花拖着烧鸡朝门口跑去，差一点被门槛给绊倒了。别把烧鸡弄脏了，小心我打你屁股！北呀，这个鸡又是哪里来的呀？买棉被剩的钱买的。娘，大姐都舍不得吃，都留给咱们了，你就别追问了，弄得好像咱们怀疑大姐不舍得拿出来一样，是吧哥？有吃的就行了呗，还总是问怎么来的，大姐心里多膈应，你说是吧？不是，我就说你们多吃点啊。对，多吃点，多吃点。吃吧，吃饱了下午我去田里翻地。北呀，你爹那事儿打听的怎么样了？娘，没打听出来，等过几天我去趟县里，这县里人多，消息灵通。季小北心情好，吃过饭后也没有休息，跟着他们去了地里。那块地位于山脚下的小河旁，一大片平坦的土地。林氏朝着远处一指，那边那个木桩是地界，这一块都是咱家的。那我们就对着翻吧，你们在这边，我去那头啊。他拿起铁锹就朝着木桩子那边去了。林氏对大闺女很满意，她从小力气就大，农活做得也很好，婆家也就是看上了她这一点。几个人开始埋头苦干。季小北可真不是盖的，他那大膀子一挥，铁锹刷刷刷的就往地里头插，丝毫不费力气，一边挖一边纳闷，这一铁锹下去怎么这么多的烂蒜瓣子呀？这杂草也太多了些吧。不过这都不是事儿，半个时辰过去了，他还纳闷呢，怎么还和林氏他们碰不上头呀？姐，你干啥呢？那不是咱们的地。林氏脸色惨白，这家伙把人家王二丫家种的冬蒜都给绝了。林氏慌忙地拉着他回了家，把大门关好，心里头直骂娘。哎呦喂，闺女这是有多虎啊，怪不得被休了呢。二丫娘，有话好好说，小北也不是故意的。怎么不是故意的？你们一家人都在田里，就看着他挖我家的地，分明就是和我们家过不去。哎，二丫娘，有话好好说，这要是动了手，来，我来和你比划2下子。乡亲们，看到没？挖了我家的冬蒜，还想动手打人。二丫娘，冬蒜多少钱？我家赔给你就是了。好呀，
我家的冬蒜秧子是从我娘家拿来的，连上车马费一共是1两银子。哎呦，你怎么不去抢？都是庄稼人，1垄冬蒜1两银子。我娘家可是府城的，那里的东西金贵着呢。你一个乡下佬知道个啥呀？快点拿银子，我们好走人。好呀，银子我拿。纪小北悄悄地推了一下吓得目瞪口呆的小花，低声让他去叫李正爷爷来。小花也是个机灵的，一弯腰从一堆人的腿缝里头钻了出去。哎呦，这冬蒜是金豆子呀，值1两银子啊！是啊，明摆着这是欺负孤儿寡母的嘛。二丫娘有些心虚，这些蒜苗子都是自己家的，拿到集市上估计都卖不出去。家家都有的东西哪里值什么钱呢？不过既然二儿媳妇说了，那就得把这1两银子讹到手。这种子确实是二儿媳从娘家拿回来的，你们去地里瞧瞧，才3月份，底下那蒜都好大一颗了呢。呸！破蒜苗子都烂成泥了，快把银子给你了。那好大一颗的蒜头可归我了呀。哎，当然，你快去拿银子吧。李正爷，您来了。啥银子呀？听说你家的蒜苗子是金子做的？哎，不是，我们都是小事儿，怎么轮到您老来了呢？怎么，我连小事都管不了了？啊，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李正爷，二丫爹早就在外面传开了，说您下台之后按照辈分，他就能够当上李正了。他们王家那是不把您放在眼里呢。我们纪家湾和王家和纪家那都是大姓，要是选下一届李正，那也得要公平公正的投票啊。纪李正呢，在村里当了这么多年，做出的贡献有目共睹，组织抗洪抢险，张罗秋收冬种，调解小两口矛盾，谁家母猪下小崽了，李正都要关心一下小猪崽的安危。没纪李正，那咱们纪家湾得散啊。是啊，上次我家母猪下小猪，李正还帮着接生来着呢。纪李正是个好官儿啊，没有他，这日子可怎么过呀？纪小北，你就胡咧咧吧，几天不见，说话都顺当了。哎呀，二丫，好久不见，怪想你呢啊！切，假殷勤，我家蒜种的事还没解决呢，怎么就扯到选李正那去了？那什么，继续说蒜种的事啊。集市上最贵的蒜种10文钱1垄，都没人买。我们家媳妇儿，皇帝老子吃的大蒜都没那么金贵啊。这样，我做主了，季家赔给你家15文钱，这事儿就算结了。不行，我们家的蒜头都长那么大了。二丫娘在后面扯了一下她的袖子，示意她不要再说了，15文钱已经不少了。别让我说出你的秘密。秘密？我纪小北就没有秘密。娘，你去拿铜钱，娃娃们都别走啊，我给你们拿吃的。纪小北从袖子里拿出了一个油纸包，打开以后，众人都伸了脖子过来。我从婆家来也没带啥好带的，我婆婆腌制的腊肠，大家都尝尝啊，祖传手艺。呀，小北呀，你婆家还真是大方呀，这年头还能吃到肉肠啊。她是被休了才回到娘家了，不过年不过节的，她男人没来，她怎么地就回来了呢？林氏，这就是你不对了，你想着让全村的姑娘被人指着脊梁骨骂吗？纪李正，我要是被休了，婆家还能让我带腊肠，还能让我带葱油饼回来，你说是不是啊？不对，说不定是你买的呢。女方合理的都要派娘家去接，被休的难道不应该被男方扭送回来吗？我可是大摇大摆的自己回来的。那你婆家为何让你回来？其实我爹失踪的消息我公爹已经传线回来了，婆母让我回家和娘说一声，我还没想好怎么说，二叔就上门说我爹战死了。我公爹说我爹他们或许钻了深山，不久就有消息了呢。我男人把我送到了泗水镇上就回了，家里还有生意要忙，脱不开身。
二丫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小北爹出事儿了，他都伤心的不行了，你怎么还造谣呢？这不是污蔑人呢吗？二丫气得一跺脚跑了。二丫娘，要不说你家二丫嫁不出去呢，这心眼都是歪的呀。是呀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北啊，回去替我们谢谢你婆母。你放心在家里住吧，没人赶你走的。多谢宋婶，我还怕在家里住，让村里人说闲话呢。有婶子和大娘们护着我，我就放心了。孩子，你婆家日子过得那么好，还想着娘家，村里的姑娘都应该向你学习呀。在这群婶子大娘们的保护之下，纪小北去王二丫家拿回了半簸箕的蒜头。娘，晚上吃烧蒜头吗？吃啥烧蒜头啊？我看你像个蒜头，整日就知道吃。这个还要留着种呢，咱家翻出来的地，这些蒜头刚好够用。石头点了一下小花的额头，他没坐稳，身子朝后倒去，砰的一声摔在了地上。小花被欺负急了，红着脸站起来，冲着哥哥嚷道：哥，你看我小就欺负我，还推我，下午王家找上门来，你怎么不出头呢？都是大姐在硬扛，我李贺，我石头，虽说你大姐泼辣，能保护住咱们，你爹不在，你就是咱家的顶梁柱子呀，有事儿你得上。娘，我知道了。晚饭，林氏在黑糊糊里头放了一些蒜末子，多了一些调料，也没有好喝到哪里去。纪小北喝了半碗，林氏他们几个都劝他多吃一些，放了蒜末的菜粥多好喝呀。不喝了，你们喝吧，我减肥。站起来就朝着屋里头走了。林氏啪的一声打在了石头的脑袋上。看你下午不帮着你大姐打架，瞧把你大姐气的，饭都吃不下去了。要是饿瘦了，看我不把你脑壳敲碎。就是他哥，以后你不能这样了。石头委屈又无辜，脑袋都扎到了裤裆里了。这事儿是他不对，他有罪。妈，我真的是穿越了，不过你不用担心，就我目前的吨位，没有人打得过我。至于是哪个朝代，我也不太清楚啊。这一家人对我都挺好的，我不要首饰，我要碎银子和金子。他絮絮叨叨的写了2页纸，主要内容是说自己很好，让妈妈注意身体，不要太操劳。写完之后放在里面，顺手拿了几条炸鱼吃。有了妈妈给他续上食物，他就不担心了。在这个朝代，他一定能够吃得好，睡得好。不过他没有说自己怀孕了，怕把妈妈高兴疯了。他早就已经盼着要当外婆了呢。